首先要带您关心轻度台风南马都已经在下午1点钟在台南附近出海，但是它的暴风圈目前还是笼罩苗栗以南地区。接下来这2天，东半部跟南台湾都会继续下雨，尤其是在山区跟恒春半岛可能会出现超大豪雨，请大家务必要提高警觉。 轻度台风南马都清晨4点20分从台东大武附近登陆，下午1点中心从台南出海。不过它的暴风圈仍然笼罩苗栗以南、花莲以南以及澎湖地区。气象局预估最快也要30号下半天才有机会完全解除本岛的陆上台风警报。以目前这样子的速度来看，今天到明天之间，它的暴风圈都还是会影响台湾附近地区，或者是它的外围环流都还是会影响台湾附近地区，请大家还是要注意防范。 南马都台风在登陆后，结构受到地形破坏，强度减弱，暴风半径也缩小。不过扎实的云系仍然带来可观雨量。从28号开始，屏东牡丹累计降雨量达到587毫米，恒春575毫米，花莲秀林、屏东满洲以及花莲万荣的累计雨量也都突破500毫米。气象局提醒民众，这2天东半部和南部地区还是会持续降雨，尤其恒春半岛和南部山区有超大豪雨发生的机会。东北部、东部以及东南部地区还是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 豪雨或者是大豪雨哦，那南部地区跟恒春半岛一样是有机会出现局部性的大豪雨及超大豪雨，这样子的现象有机会从今天一直持续到明天。气象局预估台风持续往西移动的过程，如果行进方向不变，有机会在30号减弱成热带低气压，不过时间还要观察。提醒民众，台风还没有远离，还是要